山东黄奕新僧人静心沉静够觉观，感念上天恩典，安东历代圣哲及老院长圣灵护佑，又是给我们平安的一天。打坐功夫不再多，全凭正念与除魔，却将障碍一起去，勿使心头有网罗。道在日常生活中，而我们最宝贵的就是三宝心法，因为恩师传授给我们的是一条光明的路。三宝修持没有人可以取代，所以每个人呢必须要脚踏实地的学习。那么要学习什么呢？就是要学习回归，因为我们都接受了名师一指，知道要常止于至善之地，要清清楚楚地听，明明白白地做，这就是道在生活要学习放下。那就放下什么呢？就是要放下我们的心魔、贪、嗔、痴，放下不如意，放下对待心。虽然处在充满焦虑的时代，那不是淬炼修道功夫的好时机吗？逆境才是增上缘啊。亲爱的家人，现在啊，我们大家呢将心回归，珍惜今天共修的机缘。外界虽纷纷扰扰，我们的心要灵灵明明，万缘放下。现在让我们再一次来聆听厚德大帝老院长的慈悲华语。我们大家学到上天所赋给我们这个本心，我们要想找一个比这个更快的、更对我有用的，所以就有人给他加上了一些个聪明，加上了一些个智慧，加上了一些个啊巧啊，投机取巧，所以世间才这么乱，世间才这么乱。我们说人心不古，什么叫不古？就是加上了这些个东西，就离我们本来的原有的就很远了啊。所以我们学到的人呢，往往就忽略了这个东西的重要，那么就把自己本来的东西就把它放诸于脑后，都在用这些个多心、傲慢的心、猜忌的心，甚至于贪心、嗔恨的心。就因为这样子的，你不要看哦，贪和嗔啊，都是造成我们这个本来的心就会啊越离越远了啊。所以我们今天学到上天第一个传的就是我们的本心，上天所赋给我们的那个本心啊。那要是从这个上来做起的话，你一定会越来越聪明，越来越平和，越来越理智。
本心就是恩师传给我们的这份本心。如果每一个人都善用本心，那么这个世界就不会乱了。慈悲喜舍济群离，信愿行正解真意，禅净菩提常华喜，圆满自信心上帝。慈悲喜舍，每一个人的心都有，尤其在这个疫情肆虐全球的时代，相信每一个人都一样的一份心，要为众生来付出，但是要自己的信愿行正啊，我们用禅净菩提的华喜来回向大地。好，老院长慈悲一段话，三宝心法的修持就是在日常生活中学习专注，不论听什么就是听，清清楚楚地听下去，不论做什么就是做，清清楚楚地做下去。在思考时要能保持心绪清静稳定，不受刺激困扰，清清楚楚，明明明明，这就是心地功夫。做事情专注其中，就可以清楚灵明处理自己的情绪。当我们一切都依照自己的习性欲望执着而行，那就会偏离中道。所以每一个当下都很重要，时时刻刻活在当下，心要懂得歇下平静，就不会心随外境所转。当今疫情肆虐全球，在这人心惶惶惊恐不安的世局中，我们要做中流砥柱的大人。第一点，以三宝的微妙力安顿惊恐慌乱的心。第二点，以弥勒真经及诸佛菩萨的威神力消弭室内的病毒。第三，以忏悔前愆的清明心与愿心振发的慈悲力，为黑暗的世间注入一盏明灯，消解怨怼的挣扎。好，请大家双手合十，跟着后学念弟子报自己名，愿以恭诵弥勒救苦真经一部及三宝共修功德，回向于全球疫情，祈愿上天慈悲，让灾劫早日消弭。今天的公修就要到此告一段落了，最后敬祝所有的家人平安吉祥，阖家安康。